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纳西姆·尼古拉斯·塔勒布在《黑天鹅》中说过一句话：世界上最容易让人上瘾的3件事是海洛因、碳水化合物，以及每个月准时到账的工资。这不是玩笑，工资制度的设计本质上就是一种定期注射的镇静剂，它让你足够活着，却永远无法真正自由。清朝的33两白银与今天的生存工资。清朝乾隆时期，一个普通店铺伙计或底层劳工，一年的收入大约是33两白银。如果用购买力平价换算到今天，这个数字所对应的生活水平和如今许多基层打工人的实际可支配收入惊人的接近。200-300年过去了，科技突飞猛进，物质极大丰富，但底层普通劳动者的真实购买力却像被钉死在某个临界点上，既不够饿死人，也不足以让人积累财富，真正自由。经济学里有条残酷的铁律，在市场机制下，工资的底线往往不是由你创造了多少价值决定，而是由维持劳动力在生产的最低成本决定。给的太少，劳动力会枯竭；给的太多，劳动者就会积累财富，脱离控制，开始追求自己的生活。33两白银正是那个精准的剂量，既不会饿死你，也不会让你富起来，它把人卡在一个永远需要继续干活的临界点。为什么我们甘愿被套住？为什么明明是枷锁，还有无数人争着抢着戴上？工资最聪明的地方，在于它把生存焦虑拆成了分期付款，它把巨大的生存压力拆成了每月一次的小剂量投放。每个月，你先经历30天左右的枯燥压力和无效消耗，然后在最焦虑的时刻，银行短信叮的一声，钱到账了，那一刻多巴胺迅速分泌，你会短暂的感到一切都值得，觉得自己这一个月没白熬，甚至愿意给自己一点小奖励，一杯昂贵的咖啡，一个新款电子产品。这是一种经典的间歇性强化机制，比一次性给一大笔钱更具成瘾性。定期可靠的小剂量报酬，让人逐渐丧失独立捕猎的能力，就像动物园里的狮子，习惯了饲养员定时投喂后，再也抓不到野外的猎物。当你彻底适应了手心向上等钱的生活方式，你对不确定性的耐受力就会趋近于零。只要工资断了，你会发现自己连最基本的自我供给都做不到。一旦你习惯了伸手领工资，就很难再低头去自己创造。你对不确定性的耐受力归零，对风险的嗅觉退化。当外部环境巨变，公司倒闭，行业洗牌，经济下行，你才会发现自己早已丧失了在丛林里独立生存的能力。高薪只是更贵的镣铐。有人会说，我年薪100万，怎么可能还是奴隶？可惜，黄金手铐也是手铐，本质上，你的现金流来源依然高度依赖持续出卖时间。高收入只是把原来的铁链镀了层金，看起来光鲜，实际上更沉。高收入并没有改变你收入的本质结构，你依然要持续出卖时间才能维持现金流。更糟糕的是，支出会随着收入膨胀。年薪30万时，你租个小公寓就够了；年薪100万时，你觉得自己必须住大平层、开好车、送孩子上国际学校，否则就掉队了。你为了匹配圈层不断加码，最终把自己推入更高的维持成本陷阱，于是形成恶性循环：高收入、高消费、高固定支出，更高的失业恐惧。结果就是许多中年高管比刚毕业的年轻人更不敢辞职，因为他们的生活成本太高，他们输不起。一旦断供，生活水平会瞬间崩盘，心理落差远超普通人。罗伯特·清崎在《富爸爸穷爸爸》里反复强调，中产阶级其实是披着遮羞布的无产者，他们靠工资维持体面生活，却没有任何真正属于自己的资产。一旦工资中断，就比底层人更快崩盘。潜伏，趁着药效建立自己的系统。这些内容不是劝你立刻裸辞，那样只会加速崩溃。清醒的人选择的是潜伏，承认这是一场不对等的交易，把公司当作纯粹的买家，别感动自己，也别当家。然后坚决拒绝消费主义的陷阱。工资本来就只够维持生存，如果你再把钱换成快速贬值的奢侈品或面子工程，那就是主动延长自己的刑期。唯一的突围路径，把工资当作启动资金，悄悄构建属于自己的系统。
如果你把工资当饲料，吃完就没了，下个月继续讨。如果你把工资当弹药，用它买资产、买认知、买能产生税后收入的东西，股票、房产、知识产权、可复用的工具、内容或副业。重点是让你的劳动成果能脱离你的肉体而独立存在。今天写的一段代码、一个流程、一篇内容，如果能被反复使用、反复变现，那就是在为自己积累资产。5. 真自由的门槛，税后收入覆盖生活成本。打工模式是典型的线性交易，干一天有一天的钱，不干就归零。你把人生最宝贵的几十年批发给了别人，换来的却是跑不过通胀、跑不过衰老的现金流。真正的赎身是把生产模式从卖时间转向建资产。当你的被动收入、税后收入足以覆盖基本生活开支时，你才算真正扔掉了那只针管。6. 节约。医学上，长期使用同一种麻醉剂，剂量不变的情况下，效果会逐渐减弱，而身体却越来越虚弱。工资也是如此。25岁时月薪1万可能让你兴奋不已，35岁时月薪3万，却可能仍被房贷、孩子教育费压得喘不过气。如果一直依赖死工资，你永远追不上膨胀的欲望，更追不上时间的流逝。很多人幻想等我存够了钱再去过自己想要的生活，但如果你现在下班后还在刷剧、逛商场，而没有在默默打磨第二曲线、配置资产组合、构建税后收入，那等我有钱了再做自己，永远只是梦话。清醒地认识到工资的成瘾性，才是摆脱它的第一步。而真正的自由，从不是等来的，而是悄悄攒出来的。本期内容就到这里，觉得有用就点个赞支持，欢迎订阅并打开小铃铛，获取最新更新。评论区欢迎留言讨论你的看法，我们下期再见。